许多年来，国际舞台上总有那么几个国家，看似风马牛不相及，却在暗流涌动中建立起特殊的羁绊。当您听到中东的以色列会不会成为第一个与台湾建立正式外交关系的非邦交大国这句话时，心里是不是也像被突然拨动了一根弦，觉得既出乎意料，又隐隐约约觉得并非没有可能？这两个地中海与太平洋两端的小岛，一个常年被战火包围，一个被强邻虎视眈眈。官方层面没有大使馆，没有部长级互访，却悄悄地编织出一段耐人寻味的关系。今天的节目就带您走进这段友谊的幕后，看看它究竟是昙花一现，还是未来国际格局中的一个重要伏笔。这里是意识觉醒，记得按赞、订阅并打开小铃铛，这样您就不会错过我们的新视频。以色列的官方立场向来是恪守一中政策。早在1992年与中国建立外交关系时，白纸黑字写明承认中华人民共和国是代表全中国的唯一合法政府，台湾是中国领土不可分割的一部分。这意味着在法律层面上，以色列不承认台湾是一个主权国家，所以双方没有正式的大使馆，只有名称拗口的以色列经济文化办事处和台北经济文化办事处，地位上被视为民间机构。然而，官方声明是一回事，实际行动又是一回事。这些年来，以色列对台湾的态度就像戴着两张面具，公开场合一本正经，私底下却对台湾频频示好。近年来，这张面具似乎越摘越下来，露出友善的真实表情。您可曾想过，在国际正式场合，以色列会为台湾仗义直言？2024年和2025年5月，在世界卫生大会讨论台湾参与问题时，以色列代表竟然接连发言支持台湾加入。要知道，在这种全球瞩目的场合力挺台湾可不是小事，这表明以色列在公共卫生领域不顾中国的反对，认为台湾的声音值得被听见。这与许多国家对台湾议题避之唯恐不及的态度形成了鲜明对比，让台湾民众又惊又喜。更有意思的是，2024年5月，以色列海法市举办犹太人大屠杀纪念活动，台湾驻以色列代表李亚平受邀出席，甚至被安排致辞。中国驻以色列的人员闻讯后立刻向主办单位抗议，要求将台湾代表请走。结果您猜怎么着？主办单位根本不理会，中国代表气得提前离场抗议。这个小插曲传递了一个明确的信号：以色列在非正式场合并不愿意配合中国来冷落台湾，反而给了台湾代表应有的尊重。这背后也显示了以色列官方对这种对台友好的姿态是默许的。以色列驻台代表处甚至在社群媒体上公开称呼台湾领导人为总统。2023年10月，哈马斯袭击以色列后，台湾总统和副总统立即发声明谴责暴力并声援以色列。以色列驻台办事处随后在社群媒体上用中英文致谢，直接使用了总统、副总统的正式称呼来提及蔡英文和赖清德。这可是在打破外交忌讳，因为一般不承认台湾主权的国家，官方场合都会避免用这种头衔。以色列办事处此举，等于是半公开地尊重了台湾最高领导人的称号。虽然只是一则贴文，但细节之处可见台以之间的互动温度。现任以色列驻台经济文化办事处代表尤玛雅，在哈马斯袭击后面对媒体公开称赞，台湾真的是以色列的好朋友，对台湾政府和人民第一时间的支持表达感激。更重要的是，他话锋一转，罕见地批评中国。中国对哈马斯攻击的反应令人困扰，因为北京迟迟不谴责哈马斯，还在联合国安理会否决谴责哈马斯的决议。在以色列人眼里，这等于是对恐怖攻击不痛不痒。尤玛雅大使的这番直言不讳前所未见，
明白反映了以色列官方对中国的不满，以及对台湾友情的肯定。种种迹象显示，以色列对台湾的态度正变得前所未有的积极。一方面，以色列没有改变承认北京的官方立场，但另一方面，他越来越不避讳强调跟台湾的价值连结。或许是因为在动荡的国际形势下，以色列也意识到民主阵营需要抱团取暖。当很多国家在以巴冲突中渐行渐远时，远在东亚的台湾却给了以色列坚定支持，这让以色列颇为感动。正如俗话所说，敌人的朋友就是我的敌人，朋友的朋友也是我的朋友。北京老是和以色列的敌对阵营唱同一首歌，台湾却和以色列同病相怜般站在一起，孰轻孰疏，不言自明。台湾方面一直将以色列视为准友邦。1993年起，双方互设了具大使馆功能的办事处。这30年来，双方透过办事处签署了30多项协议，涵盖经贸、科技、文化、教育、观光等各领域。从避免双重课税协定、航空运输协定，到环境保护备忘录、农业合作、科技研发合作等等，简直包罗万象。2020年，双方甚至签了互相承认驾照的协定，方便彼此国民考取使用对方的驾照。在许多实务事项上，台湾和以色列几乎是按照邦交国的模式在往来，缺的只是外交承认而已。经贸交流更是频繁热络。以色列虽小，却是创新科技强国，台湾则是全球知名的高科技制造重地，双方经贸上相辅相成。近年双边贸易额稳步成长，每年都在数十亿美元规模。台湾的高科技产品、半导体设备等输往以色列，而以色列的芯片设计技术、医疗器材、农业科技也引进台湾市场。台湾外贸协会还在特拉维夫设立了台湾贸易及创新中心，积极协助台湾厂商拓展以色列市场。双方都有点惺惺相惜的味道，一个是科技新创的创业国度，一个是高科技制造的半导体王国，双剑合璧，自然前途无量。文化教育交流也是一大亮点。台湾知名学府与以色列的魏茨曼科学研究院、特拉维夫大学等签有交换学生和学术合作协议。2024年10月，台以签署了文化合作协定，推动艺术展演、文创产业交流。更有趣的是，以色列驻台办事处还在2023年初于台北中正纪念堂举办了名为“当台湾人遇见以色列”的摄影展，庆祝双方互设办事处30周年。这种软实力的互动增进了人民间的理解，好感度直线上升。人员往来方面，最近刚上路的度假打工计划也很受关注。2023年底，台湾与以色列签署青年工作假期协议，并在2025年6月正式启动申请。这个计划每年允许双方各200名青年赴对方国家旅游打工，长达1年。虽然因为2025年中东局势升温，台湾外交部基于安全考量宣布暂缓执行，但外交部也强调，等情势和缓，计划会尽快恢复。这提醒我们，台以关系虽热，但仍受到地缘风险影响。所幸双方推动交流的意志没变。台湾对以色列不仅是热情互动，更展现了道义上的支持与善意。2023年10月，哈马斯恐攻以色列后，台湾成为亚洲地区最早谴责哈马斯、声援以色列的地区之一。台北地标建筑台北101大楼还在10月12日亮起蓝白相间的以色列国旗灯光，象征与以色列人民同在。更实际的是，台湾政府和民间发起募款，短时间内就凑了超过180万新谢克尔，约新台币500万元，捐给以色列地方政府联盟，用于战后医疗及通信设施重建。甚至连以色列自己国内的国会议员都感慨，
在北部遭受战火威胁的村庄，唯一陪同他探访的外国人，竟是台湾驻以色列代表。台湾这一连串举措，反映出台湾政府的一项策略，把道义外交做到极致，以情动人。台湾明白，以色列虽重视现实利益，但也不会忘记谁在危难时真心支持他们。当全球许多声音开始质疑以色列在加萨的军事行动时，台湾选择聚焦于谴责恐怖主义，呼吁和平，对以色列的正当防卫给予同情理解，尽量不在公共场合批评以色列。这种友好态度正逐渐换来以色列的回报。除了前述在 WHO 场合的力挺外，2024年4月，以色列国会台湾友好协会主席塔波罗夫斯基率团访问台湾，当面感谢台湾在困难时刻所展现的支持和情谊，强调这份友谊我们永远记得。可以说，台湾对以色列施展的是魅力攻势和务实合作双管齐下。探讨台以关系，不能忽视幕后两只大象，美国和中国。美中各自扮演的角色，有时潜移默化，有时赤裸裸干预，交织成台以关系的背景底色。美国和以色列是传统铁杆盟友，美国和台湾也是实质上的坚定伙伴。因此，美国在这桩台以友谊中其实乐见其成。华盛顿乐于见到以色列多跟台湾交流合作，这有利于构筑更广泛的民主阵营合作网络，同时也可让台湾更安全一分。事实上，美国在背后推了一把以色列和台湾的靠拢，这并非阴谋论，而是有迹可循的。例如，美国过去几年不断提醒甚至施压以色列，要求其降低对中国投资和技术的依赖。当以色列与中国保持距离，他就更有余裕去亲近台湾，而不怕被美国嫌弃。美国在军事外交上正悄悄把台湾和以色列当成同一队伍的队友，资源配置也开始联动。再看中国，中国对台湾是众所周知的打压，对以色列则是若即若离的利用和拉拢并存。北京当局一贯强烈反对任何国家和台湾建立官方关系，把这当作外交红线。对于以色列，北京当然也不例外地敲打，但以色列似乎越来越不吃这一套了。一来是台以交流没触碰最敏感的底线，二来也是中国自己近年的所作所为寒了以色列的心。中国在联合国场域几乎逢以色列相关议题必偏向巴勒斯坦立场，还高调与伊朗称兄道弟。尤其2023年3月，中国斡旋沙特阿拉伯与伊朗恢复邦交，这让以色列既惊讶又有点失落。哈马斯战争更成了压垮骆驼的稻草。战事期间，中国表面上呼吁停火，却迟迟不愿直接谴责哈马斯，还指责以色列自卫超出正当范围。甚至在联合国安理会推动谴责哈马斯和声援以色列的决议时，中国投下反对票，等于和俄罗斯一起堵了以色列的后路。在以色列举国震怒哈马斯暴行、全球谴责恐怖主义的氛围下，中国的态度显得非常刺眼。对很多以色列人来说，中国这回彻底站到了自己的对立面。有分析指出，这是中以建交30多年来关系最冷的一刻。原本传闻以色列总理可能在2024年访问北京，如今看来也遥遥无期。在战争期间，以色列甚至一度传出不满中国角色，考虑调整对华关系的声音。2023年中以经贸往来首度出现显著下滑，其中或许有地缘政治因素，使得双方贸易信心下降。中国过去几年高速成长为以色列的重要市场，但2023年双边贸易额却比前一年骤减近20%，创下金融危机以来最大降幅。在这种背景下，中国对以色列的影响力相对削弱，自然也间接放大了台湾的机会窗口。以色列现在对中国可谓又爱又恨，戒慎恐惧。
爱的是中国市场和投资，不想轻易放弃；恨的是中国在战略上靠向自己的敌人。面对这种复杂心情，以色列未来很可能会更小心地和中国来往，不让北京牵着鼻子走。同时，以色列也会思考如何降低对中国的依赖，以免关键时刻被掣肘。简单说，中国在台以关系中的角色，从原先的防火墙渐渐变成纸老虎。中国还是会跳出来吓唬人，但台湾和以色列都没打算被咬伤，各自有各自的盘算。我们不妨用稍微轻松的笔调勾勒一下未来的图景。或许有一天，特拉维夫的街头会出现飘扬的青天白日，满地红旗，而台北的总统府也迎来戴着小圆帽的以色列大使递交国书。这是极富戏剧性的场景，仿佛电影桥段，但正如很多预言，终将随时间被证明为真或假。我们眼下只能说，这样的剧本并非完全不可想象。当年埃及和以色列世仇几十年，不也在一夕之间签了和平协议吗？国际政治永远充满惊奇。我们所能确定的是，目前台以之间那股暖意融融的趋势还在继续，双方都表现出更亲近的意愿。下一步也许不会是惊天动地的建交，但很可能是更多实质而低调的合作，例如共同研发农业科技，携手打击网络犯罪，互派年轻军官进行非正式军事研讨等等。这些点点滴滴累积起来，实际上已让台以关系迈入新纪元。总而言之，截至2025年6月，以色列和台湾的关系可谓达到历史上最紧密的阶段。官方立场上，以色列依旧口头遵循一中原则，但行动上却频频对台伸出友谊之手。台湾则把握机会，以热忱和实力赢得以色列的尊重与友爱。美国在旁推波助澜，中国的影响力反而因自身立场而削弱。展望未来，台以不太可能立即蹦出一纸建交公报，但关系升级的小惊喜可能一个接一个。更多高阶官员互访，更深化的产业协定，甚至默契式的安全合作。正所谓水到渠成，瓜熟蒂落。当友谊的果实足够饱满，也许终有一天会结出正式外交关系的奇异之果。那将是对国际外交版图的巨大震撼，不是投下一颗震撼弹。但无论结局如何，可以肯定的是，以色列和台湾的故事还在继续，两地人民将继续在彼此身上看到自己的影子，一起书写更多令人意想不到的篇章。谁又能料想，若干年后回首，我们会不会惊叹，原来今日世界格局的一次重要转折，居然有台湾和以色列联袂登场的一幕。让我们拭目以待。